好，下面我们进行第三组的教学。第三组一共是两个动作，请看这两个动作的连贯演练。七左蓝雀尾，八右蓝雀尾，请看分解演练。左蓝雀尾，一撤手转腰，二两手相抱收回左脚，三迈出左脚，四向前弓腿捧手，前手屈臂捧在体前与肩同高，掌心向内，五转腰向前摆手，两手心上下斜相对，六坐腿转腰后捋，两手向下向后画弧摆动，摆到身体的侧后方，两手心呢是左右交错相对。七转腰搭手，右手手指贴近左手手腕的内侧，八弓腿前挤，两臂捧圆与肩同高，九两手分开手心向下，屈腿后坐，两手屈臂收到胸前，掌心向前下方，前脚尖翘起来，十弓步，两手微微向下落，再向前推按出去，推按出去以后掌心向前，腕关节与肩同高，眼向前平视，呈左弓步。第八动右蓝雀尾，一先向右转腰分手，左脚尖内扣，二抱手收脚，两手在左胸前抱球，三右脚上步转向正膝，四弓腿分手，右手屈臂横举在体前与肩同高，左手按在体侧，五两手翻转向前摆动，六屈腿重心后坐，两手向下向后画弧后捋，摆到身体的左后方，七转腰搭手，身体应仍转向正膝，两手相合，左手贴在右手的腕关节内侧，八弓步前挤，两臂半屈成弧，高与肩平，九手分开屈臂收到胸前，同时重心后移，前脚尖翘起来，十弓步推掌前按，两手平行，腕关节与肩同高，指尖向上，掌心向前。好，
请看背向演练。七，左蓝雀尾，抱手收脚，上步，弓步捧手，摆手，屈腿后捋，转腰搭手，弓步前挤，坐腿后捧，弓腿前按。八，右蓝雀尾，转腰分手，抱手收脚，向膝上步，弓步分手，前捧，摆手后捋，搭手前挤，坐腿后引后捧，弓腿前推前按。好，蓝雀尾是太极拳当中的一个非常典型的有代表性的动作，各个流派的太极拳都把它放在起势后的第一个动作，因为它包含了太极拳当中的四个很重要的手法，就是捧、捋、挤、按。简化太极拳把这个动作呢是放到了第七动才出现，而且左势右势对称的练习，可见呢也是非常重视这个动作。那么这个动作所以说它非常重要，就是它的手法首先是一个捧手，捧手一抱一分，非常像野马分鬃，但是意思截然不同。野马分鬃是分靠，是进攻，这个动作是捧手。什么是捧手？架住对方，横架住对方，用手做一个屏障，阻挡隔开对方，保护好自己。野马分鬃是向前进攻，捧手则是一个防御，虽然都是一抱一分，攻防的含义不一样。下边是一个捋手，捋就是轻轻的顺势把它给拉回来，我们平常说的捋胡子，轻轻的顺着劲儿。太极拳讲究叫做随取就伸，要随着对方的进和退来决定我要借力使力，用一种以柔克刚的手法，不和对方去硬打硬撞，对方来进攻我们要顺势把它向后拉，向后牵引，所以我们叫做捋，而不叫做生，像拔河一样生拉硬拽，向前一捧架，然后再顺势把它给拉回来，这个动作是他向后退的时候我们再进，我再把它给挤压出去，用前背贴住它，不要叫它跑掉，要粘住它，后手也去助力，这就叫做向前挤压，向前挤。这一捋一挤是随着它的进退，我呢引进使它落空，再随着它反击。第四个手法我们叫做前按，对方又来进攻，我再向后收缩，我再把他给引进来，使他陷于被动，我再向前再推出去。所以这个捧捋挤按就充分反映了太极拳的那种攻防的战术思想，不是硬打硬拼的打阵地战，而是随取就伸，
敌进我退，敌退我追，这样的运动战、游击战，用小力去战胜他的大力，所谓四两拨千斤这样一个战术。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要特别注意，不要光想到你的手，要做到上下相随。向后的时候，不是手单独的向后，而是重心也要向后引。向前的时候，要手、脚都去向前去攻，这样才能够做到上下相随、向后收缩、向前进攻。不能做成是向后收缩，手向下缩，腿还是向前。向前进攻不能上下脱节，而必须是随着你这个攻防的手法，重心向前移、向后收、向左转、向右旋，一定要做到上下的配合。我们在这个手法当中要特别要注意，把捧手和分靠不要混淆。捧手曲臂成虎，掌心向内，分靠由合而分，掌心斜向上。另外要把前按和前推也要区分开。实际上呢，这两个动作是很难区分，但是我们前面讲的搂膝是由后向前叫推掌，倒卷弓由后向前叫推掌，这是直推，由后向前。前按本来按的含义向下，在其他的武术里向下叫按，但是在太极拳里头，由前向后把它引进来，引而后发再推出去，不管是立圆的引进来，还是平圆的引进来，还是那向后的旋转的挂引回来，总之我把它引进来破坏掉再去推，这种引而后推的，这种我们叫做向前推按，因为它有一个转折，收回来以后有个向下的力，然后压它一下再推，这样呢就更能够借力使力，所以它兼有向下按、向前推的成分，所以我们叫做向前同理挤按，而不叫同理挤推。这点呢也请大家跟大家说明一下。